哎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现实中看不到，但手机上能看得到。这个亮光光是什么东西啊？难道是？哎，真的哎！这个白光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在现实中是看不到的，在手机里看得到。自制闷炭炉，如果取消外部导气管，把炭罐倒扣过来，放到这个炉腔里边烧，它的效果跟那种有导气管的相差有多少？大家好，我是明哥，我今天又出来玩火来了。从我制作这个闷炭炉系列的这一个视频开始，就有小伙伴在建议我，问我为什么要装一个导气管在外边，又难看又难做，完全可以在炭罐底下开个洞，让这个气体直接从下边喷出来。这是一个完整的奶粉罐子，我把这个口部用一个比较厚的这种铁板给它封住了。我在下边加了一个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是改造那种煤气灶的一个小喷头，它是8个3毫米的口，朝8个方向喷射。这里边的管子没有到这个顶部吸气，这个里边这管子大概只有1寸长。我为什么这样做？一个是我没有跟这个头子配的这个管子的材料，这么长的材料。再一个的话，我觉得这里边即使产生焦油的话，它也不可能堆积1寸高，所以说它也不可能把这个管口给堵住。我是这样想的。咱们今天就来试一下看，这种没有这个外置导气管的这种炉子，看看它的燃烧效果怎么样。咱们 B 站的 UP 也是我们的炉友一挖一麻袋，他已经做过类似的实验了。咱们群里的小伙伴西江月他也做了这个同样的实验，也是浓烟滚滚，就是并没有烧的那种特别漂亮的火焰，更不可能不黑锅了。但是我这个炉子呢，它是有保温层的，因为我之前没有保温层的时候也经常失败，所以说有了保温层就给了我不少的信心。所以说我今天也试一下这种情况，看看行不行。然后这几颗螺丝呢，也不可能完全被封死了，这里跑点气也没有关系，因为跑出来的气也是在下边炉膛里燃烧。如果要是这种能成功烧得特别旺的话，哪怕就是比那种外置导气管稍微差一点点的话，也是可以接受的，因为这种做起来特别方便，而且一体性很强，就不用开这乱七八糟这么多洞了，而且换炭罐也是特别简单。因为我这个炉膛比较深，所以说这个炭罐放下去以后，上面还有很大的空间，也避免了燃烧空间不足的现象。好，那咱们废话就说这么多，我就直接在下边点火，咱们直接看效果。上次点火剩下的半个瓶子，还是用它来点火方便一点，在野外没有酒精罐的情况下，它还是比较方便的。说实话，用这个东西点火挺扯的，还不如树枝。这种细树枝可能要好得多。好吧，也是挺扯的。细树枝加瓶子，越细的树枝越容易引燃，而且细树枝烧完了以后，它会产生碳，碳也是高温的，它就会把下边的都引燃了。这个时候其实尽量不要去扒拉它，你一扒拉的话，一散开它就容易灭掉。我感觉正确的顺序应该是细树枝引燃瓶子，然后瓶子再引燃粗树枝。反正甭管怎么地吧，点着就行。这种炉子在点火的初期有烟是正常的，因为它树枝点着也是有烟的。也不知道是我的错觉还是怎么的，我觉得这种炮筒啊，就连当柴火烧它都不够格。这种东西又不禁烧，但是它的皮真的很好，在野外可以利用它的皮做绳索，真的结实。绳子在户外求生的话，也属于是一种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基本工具了。一会儿看看能不能启动起来。这上面是浓烟滚滚，没喷火之前很正常，一会儿喷了火以后咱们再看。好像是启动起来了，稍微能听到一点声音了，但是不是很剧烈。这个上面已经标火出来了，但是这个火焰上的烟还是挺浓的。就是这个时候如果要是做饭的话，就可以把锅做上去了。我刚才忘了计时了，忘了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，好像是有声音了。不添了，有声音了。哎呀，我要把它抬起来一点，这个太低了。我弄了个土块把它抬起来了。这个亮度调低一点，也听到喷火的声音了。我拉近一点，不知道能不能看得到。那个上边有点黑的那个小圆片，就是它的喷火孔。喷火孔下边有8个孔，是对着下面喷的。
不能说是跟那个上次燃烧的那个火焰那么透明，那么好看，但是最起码它不会有很多浓烟。再看一下这里边，我这手因为放大了以后手拿就不那么稳了，而且我的三脚架也没有这么低，看到没有？上面有点一牙一牙滚齿的这种，就是那个喷口，喷口下边有8个眼往下喷，喷到下边这个炭火上面，然后就又引燃了。现在喷了差不多有3分钟了，我在这记着呢。咱们看看这个小炭罐的这个这个木柴能喷多长时间了。现在喷了6分钟了，还在喷，喷的没有那种外置喷气管的爽，但是它确实是喷，而且上面的火焰比较稳定，可以说不像那个那样彪悍。火焰尖上目测是有烟的。今天里边的这个材料放的是雪松，然后还有几根那种红叶李。我这个炭罐跟内胆之间缝隙，单侧缝隙也有2公分左右，而且我这个炭罐只到了这个位置，因为以前是2个奶粉罐拼接的是到了上面，这次只到了大概中间的位置，上面还有很大一块是它供它燃烧的空间。我感觉它这个火好像有点往外飙了都。我的外置的气管从这个孔里进去的时候，就是增加氧气的补给，就像吹个风机一样的。但这次好像也不用太担心，你看它火都已经吹到外边来了。你看它这个火，其中8股火，其中有1股火都顺着个口，快吹到外边来了。可能还是因为氧气补给的原因，因为外置的导气管插到这里边喷射可燃性气体的时候，因为不知道什么原理，我努力什么原理吧，它就会把空气带入进去。这样的话，空气到里边共同燃烧，它上面这个火焰尖上就没有什么烟。那你看现在，它这个火焰明显比上次要红得多，而且火焰边上有烟飘出来，火焰尖上能看得到。我现在还没有做锅，它就有黑烟。我现在做锅，它肯定会黑锅的。你只要看一下这个锅架就知道了，这个蒸架都已经黑了。各有各的好处，你有了方便，那么它就会相应的就会有其他的坏处。这种炭罐确实是方便，而且做起来也简单，完全不需要开侧面孔，直接要做个保温层，把炭罐倒扣着插进去就可以了。而且炭罐密不密封问题不大，因为它这个炭罐是倒扣着下去的，它就算是密封不差一点，它也会从这个缝隙往外喷，它还是在炉膛内燃烧的。坏处就是有浓烟，肯定还是因为进氧不足导致它这个浓烟产生。已经喷了有10分钟了，火焰没有之前喷的那么剧烈，这个上面火焰尖上也是有浓浓的黑烟冒出来。这个炭罐比我之前那个侧面出孔的这个炭罐，不能说是小了1倍吧，小了1/3肯定是有的。也就是说，现在的炭罐也就是原来那个炭罐的2/3左右。那现在还是在出着火苗，而且它是有喷射状的，就是有呼啸的声音的，还是混氧不足。从这个眼里看下去，我感觉这炭罐好像是红了，但是因为里边是火是红的，所以说也看不是很清楚。咱们再等一会儿吧，看看它喷多久。那现在这个口部的火焰就是火箭炉了，基本上就是火箭炉那种火焰，是红彤彤的，不是那种半紫半粉的那种火焰，不是透明的火焰。当然这个火焰也不是很亮，那你跟下边对比就知道了，这个火焰不是很亮。这就是它里边现在喷火的样子。上边那个黑颜色的一个小扣子的样子，就是它的喷火口。它现在向下往下喷着，看是看不清楚，但是肯定是8股，因为它有8个洞，8股浓浓的火焰。我只用这种方法才能看得到，也挺有意思的。15分钟，火焰还是很亮的，
上面这个火焰一直都是有浓烟出来的。我没有做锅，因为这个做锅也没啥意义了。这个火焰是不错的火焰，如果不介意这冒烟的话，做锅是没问题的，跟火箭炉是一样的。它下面已经不呼啸了，我来给它放大了看一下。咱们看一下炉子里边的效果啊。那现在就能比较清楚的看到里边的火型了。它是向下伞状的向下喷射的火焰。当然了，我在现场看的效果要比这个手机上看的效果就更清楚了。整整喷了15分钟，也是相当不错了。从这个孔看进去，这个碳罐是有些红的，但是呢，并没有特别红。在手机上呈现不出来，我只能用嘴出书了，没办法，这手机太渣了。然后它这上边这个火焰比上次燃烧的时候，这个火焰的形状会更加稳定，但是它就是有烟，确实是有烟，上面确实是冒黑烟，这个是没办法的事。如果要是把这个炉子在这个位置加一圈2次孔的话，它就有没有可能就直接就是烧得更充分一点，把烟给它烧掉。现在它就是非常安静的在这儿烧了，火焰也是很大的，也是很剧烈的。上面的炉口现在已经看不到什么烟了。哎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现实中看不到，但手机上能看得到。这个亮光光是什么东西啊？难道是？哎，真的哎，这个白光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在现实中是看不到的，在手机里看得到。不会是什么灵异现象吧？说的我后脊骨有点凉。碳罐是稍微有点红的，并没有完全通红。现在火焰降下去了，能看得出来，碳罐确实是红了。咱们再看一眼这里边的火焰是什么样子的。火焰已经很小了，现在火焰变小了，反而就是能烧到碳罐了。当然现在已经不重要了，里边的碳肯定是已经完全碳化了，甚至都有可能烧过头。现在烟也不冒了，火也基本上就剩一点点了。等它冷却以后，咱们看看里边的碳承担效果怎么样，有没有过头。这种碳罐方式好处就是制作起来特别简单，包括炉体跟碳罐都特别简单。坏处的话反正就是冒烟，如果你不介意冒烟的话呢，这种方式是不错的。那现在已经反应完全了，火也没有了，烟也没有了，差不多喷了有15分钟，慢慢火的话大概也烧了差不多有5-6分钟的样子吧。所以说它现在又是噼啪响了，就是里边的碳在炸裂的声音了。一会儿我来看一下它里边碳有没有什么变化，跟之前有什么区别。我回到家了，刚才出去的时候忘了带这种10字的螺丝刀，这个盒是在家就锁死的。我们现在打开看一下，它里边有什么变化。预装好了以后呢，就拿去烧，烧完以后到时候拿回来再开盒吧。就这种螺丝的固定方法可能是用不了几次，反正没关系，现在这个是自宫的。如果是滑牙了的话，我再用比它稍微粗一点的4毫米的，4毫米的再滑牙就用5毫米的，什么时候不行了再在错位置打穿。这个罐子可能之间烧的时候压力比较大，所以它鼓起来了。来，这鼓起来了，正好也看一下。其实这里边就是用原来它本身的一个煤气灶上的一个喷口嘛，改造的喷口嘛。然后我是直接把它拧到这个盖子上面，这个铁板上打个洞。本身它是可以直接这样拧在上面的，它是有螺纹的，拧在上面，把钢管卡在这个下边的肩膀上，这样的话就相当于螺纹增长了，然后再把它拧上去，就是挺牢的。事实证明不加长也可以的，堵不死的，这个地方会一直往外喷火的。这个所有的孔都是干干净净的。下面我就看一下这个碳效果怎么样，基本上应该是没有什么悬念。你看这小奶粉块不大，这量还不少。这个可能就是有些闷过头的碳，当然部分还是保持着原来的形状，但是肯定是闷透了，透了肯定是完全透了，而且挺亮的。我也觉得有点闷过头了，但是我到目前为止还不敢在它烧的过程中去把这个火给它去掉。当然了，这种闷碳罐的话是不可能在途中把火熄掉的。但这种碳的好处是什么？你甭管是怎么烧，即使是在点燃的初期，它也不会有一点点烟的，味道也几乎都没有。我试过，
这个碳非常不错。有人说这种碳的热值低，其实自己烧的碳热值低不低、高不高，也没多大关系。反正等我的碳烤炉做好了以后，大家也就知道了。看一下，我就用我自己焖的这种碳来给大家烤个鸡。如果你要是喜欢这种比较简单的、简约的方法，不在乎那么多什么烟呐、有点烟呐，这个不在乎的话，那么这种方法是不错的。如果你要是追求说是我不要有烟，或者是火力猛或者怎么样的话，那还是那一种测出气的那种，那种是比较猛。这个东西见仁见智吧，有的人喜欢，有的人不喜欢啊。这就是这种底喷式的这种焖炭罐整个试烧的过程。大家如果有什么想法的话，咱们在评论区讨论讨论，看还有什么其他的好点子，对吧？如果是我有这个加工能力的话，我都会给大家一一展示的。那今天就这样，感谢大家的点赞支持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